可是快船想要留下威少爷，那威少爷得吃大亏。快船的又一季结束了，可是难题依旧摆在他们面前。这一季没成功，往后怎么办？莱昂纳德跟保罗·乔治已经连续4个赛季无法健康的同时出现在季后赛上了。老板的钱又白花了，老板包默1分钱没少花，甚至他今年球队的工资总额比勇士还多，超过了2亿，再加上1.7亿的税金，一共花出去3.7亿美元。第1轮没过，只花钱不见响。这哥俩的组合在一起还能继续用吗？还能成为依靠吗？一个接受采访的时候非常明确的说，我不是球队的老大。乔治已经点名了，可是球队的老大莱昂纳德，你不知道哪块云彩有雨他就上了呀。2人各还有1年合同，之后是球员选项，也就意味着球队可以给他们续约。你要是老板，你敢续吗？你要是老板，你不给他们续约，你即将在24、25年建成那个新球馆，怎么样开门迎客？你得有足够多的明星吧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在这2个明星身边一直没有找到一个合适的空位，也试了沃尔，也是雷吉都不行，直到威少爷来了。威少爷是不是最终答案？我们不确定。可是快船想要留下威少爷，那威少爷得吃大亏。以威少爷在这轮系列赛里表现的比赛能力，他仍然很能打。可是快船因为新的劳资合同能够给威少爷最多的钱不到400万美元。您说你让威少爷只拿400万留在洛杉矶，他是不是亏了？他曾经在3月份接受采访的时候很明确的说了，要拿一份配得上自己能力的工资。所以我说，虽然这一季快船让人失望，可是接下来的日子依旧不好过。你也不知道这个球队的前景到底会怎么样，因为你把你的希望寄托于莱昂纳德跟保罗·乔治这个组合，我们已经很久没有看他们健康在一起打球了。钱1分没少花，比人家花的都多，球队不仅没有前进，反而往后退，这就是快船的困境。最后说一句，威少爷证明了自己的比赛能力，但是当一个老将接受了老将底薪，接受了买断合同，就往往意味着属于他挣钱的好时候已经画上了句号。虽然威少爷证明了比赛能力，可是我们环顾一下 NBA 世界，有哪支球队能够把自己主控的角色给威少？恐怕不太好找。成绩不好的球队要培养年轻人，年轻的控球核心；成绩好的球队要试图冲冠，恐怕主控的角色就不会给威少。威少愿意接受去一个球队打替补吗？他能否让 NBA 世界其他球队相信他愿意接受替补的角色？这些都是问号。威少爷有能量，比赛迷人，尤其他的斗志在场上能够点燃所有人。可是当一季画上句号，我们就分析他现实眼前摆的选择恐怕会很有限。威少爷的经纪人一定要好好努力，盼着威少爷能够继续在场上奔驰。哎呀，这少年不惧风，拉满弓的样子太迷人了，太酷了。